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听台湾人台湾事，我是现爱妈妈。今年交通部甲日本铁路合作的台湾广告，主要是3项台湾的产品，除了黄色的往来、青色的地米，另外一个就是红色的兰花。即马较少年的可能毋知影台湾用过外销兰花。台湾的蝴蝶兰伫世界是真出名，台湾的天气是真适合种兰花。过去毋若出口，也阁有真侪人咧种，嘛有真侪人咧研究。今日我来讲台湾的兰花。台湾原生的兰花上出名的号做台湾阿嬷，是一种白色的蝴蝶兰。是安怎号做台湾阿嬷？因为伊本地名内底有一字叫做阿玛比利斯，所以规气就甲叫做阿嬷。因为伊是原生种，所以真后生，一枝时常就会当开10外蕊白色的花。花谢了，也阁会布出新意。台湾的外销的花内底有7成拢是蝴蝶兰。这种花除了有白色的，也阁有时常看到的桃仔红色的。外销的市场也嘛有分，欧洲人就较介意蝴蝶兰，日本人买上济是文心兰。即阵伫韩国电视剧内底时常看会到大官办公室内底有规丛生甲像草的兰花，迄就是台湾的蕙兰。伊的开花，毋过主要是伊的叶仔真水，韩国人足介意的。若送头家也是大官，拢会送台湾蕙兰。兰花是真高贵的花，若是亚洲人，逐个介意。为17世纪大航海时代，欧洲人就咧耍兰花，因去到中南美洲甲亚洲，看到生伫树仔顶的兰花，感觉这是野生食物内底的宝。欧洲贵族因会去收集兰花，也伫日本种兰花看兰花，嘛是贵族才有的兴趣。幕府时代的将军德川家济，伊就捌派人去找兰花回来，也阁邀请伊的亲戚朋友来因兜看花。听讲迄当阵伊阁会分互大家一个喙罨，因为安尼喘气的时阵，才袂甲胃吐伫兰花顶头。中国人是阁较早就有咧收集，也嘛会写作来学罗兰花。伫台湾阿里山的泽族，因嘛甲石斛兰，就是倒吊兰，当作新花，若种伫厝的边仔，会当保庇厝内底的人。所以古早人就知影兰花是足珍贵的。一直到19世纪，世界的交流变济，各国的贵族甲好野人，因拢会派人去世界各地找兰花。因为兰花是一项真好的生理，所以迄当阵阁有人会去甲树仔拢撮掉，专门要去挖树仔顶的兰花。也嘛有生理人为着要保持家己找到的花伫市场的价数，伊会特别甲同一区的兰花挽了，完全毁掉，安尼别人就挽袂着伊挽着的兰花。台湾有记载的是1896年，总督府官员就去到兰树挖蝴蝶兰回来。兰树这个名是战后1947年，因为当地蝴蝶兰摕去日本展览得奖才改的。当地人是把迄个岛树号做丰收诺岛，意思是人大的岛树。大清国的人是把即摆的兰树号做红头树。日本时代的初期，台湾日日新报都有真侪文章咧介绍台湾的蝴蝶兰，因为愈来愈侪人知影兰花，
所以日本时代就有人会去山顶找兰花啊。我对兰花是无研究，毋过资料写讲迄当阵的人就真爱报血兰、素心兰、红尾兰、蝴蝶兰，无论是官员、好业人、文人，拢足喜意的。伫日本时代，兰花就是足珍贵的物件，若伫山林内找着较水的，佫会当卖着毋若10倍的价数。所以即款插兰花的方式，伫日本时代就有啊，也嘛互愈来愈侪人去山顶挽兰花。1928年，日本人编的《台湾实物名录》就已经有收集到74束227种的兰花。迄当阵因为足侪人去挽的，日本政府的确着爱保护自然的资源，也嘛有可能是无爱大家乌白挽，破坏行情。无论是啥物原因，1936年就规定袂使阁乌白去山顶挽兰花。毋过迄时除了去山顶挽，嘛有人开始咧种。日本政府小工嘛有计划伫台湾咧种兰花。老黄宗德老师伊就捌去访问英国咧种兰花的人。除了日本人来台湾种兰花，伊找到伫台湾上早种兰花佮栽培出来的台湾人是叫做陈庆春。陈庆春因兜是大地主，伊读台南师范学校出业，无想要去教册。伫1923年，伊就伫屏东水底寮遐开一个叫做庆春农园。伫迄个农园，大部分种出来物件拢毋是摕来卖。伊佫会请人去南洋找较稀罕的水果、树仔，也是花转来。咱即马食到的真侪水果，像苦梨啊、人参果嘛，或者查某梨啊、山影、品棚，拢是为伊的农场先种出来的。伊小工嘛投资真侪钱去收集兰花转来种。后来台湾种的兰花有袂少品种，拢是为伊的农场先栽培出来的。伫日本时代，已经有咧欣赏兰花、种兰花的团体。张李德和，伊是日本时代伫嘉义一个足出名的查某画家。伊的先生是张金灿医生，因为因两人的家庭背景拢真好，因伫日本人也未来的时阵，厝内就咧种兰花啊。所以到日本时代，因就成立嘉义爱兰花。会员真侪拢是日本人。后来台湾也有一个全台湾兰会会，伫台北、台中、嘉义、台南、高雄、花莲拢有分会，因总共是超过500外个会员，定期会举办展览、比赛，嘛拍卖。因嘛有出一本兰花杂志。伫战后，足侪医生、大头家、政府官员也是真爱种兰花。后来一寡中产阶级的人嘛开始咧种。对因来讲，一方面是兴趣，另外一方面是要投资，因为种了还佫会使摕出来卖。全台湾战后的第一个兰花相关的组织是伫台中成立的。后来因就出版兰友杂志。逐个月举办欣赏会，嘛会举办大型的展览。豆豆啊，真侪业者开始种兰花。1960年代到1970年代，台湾的蝴蝶兰嘛豆豆啊开始有大规模的生产，各地拢有新的兰花园。毋过也是有真侪人去山林内去挽野生的兰花，因为较稀罕。所以本地台湾有400多种的原生兰花，因为真侪人去挽，到1980年代的时阵，差不多就拢挽了啊。兰花毋若伫台湾的价数好，嘛变做是外销的一个产业，替台湾赚袂少钱。所以研究兰花的专家，因的专业甲发展出来科技，嘛互这项生意变较大。
1980年代台湾大学引进荷兰因咧种花诶即个温室系统，拄啊好台灯公司因嘛要转型，因为若无卖糖，就爱去找要做啥物。迄当阵台灯公司就开始种真大片诶兰花，企业化诶生产，互卖兰花、出口兰花变做是一项真大诶生意。后来袂少间大公司看到，嘛开始对咧做。即阵兰花诶产地主要集中伫台南嘉义、屏东云林，伫高雄、伫彰化、台中、花莲遐嘛有一部分。2005年，政府伫台南诶后壁乌树林成立台湾兰花生物科技园区，有80外间厂商伫遐。大部分因是拢做蝴蝶兰诶开发，像发栽，也是切花，也是做喷花，主要拢咧外销。自2002年台湾正式加入 WTO 以后，蝴蝶兰、乌龙茶、蓝油带仔，甲一寡水果是互政府境内算讲要推向国际市场诶4大产品。2021年诶时，台湾兰花诶外销诶金额有2亿外诶美金，即内底7成是蝴蝶兰。兰花要安怎种？兰花是会当适应无共诶环境，有生伫土林诶兰花，毋过大部分拢是生伫树仔顶，也是石头顶。伊嘛毋是寄生食物，就是讲因袂去吸收树仔营养分。兰花生伫树仔顶，总是比生伫土骹较会照到日头。毋过伊若伫树仔顶，雨水就较歹流落来。伊是有家己欠水诶方式，像讲画兰花，伊诶叶仔就较厚。也若讲适合种蝴蝶兰诶树仔，皮就爱较厚诶，而且笔痕爱较济较深诶，像讲樟树、茄苳树、苦苓仔，遮诶树仔诶皮就较厚，安尼会当保持伊诶湿度，袂伤干，也嘛袂伤湿。皮若较粗诶树仔，兰花诶根要抹掉诶嘛较方便。大部分诶兰花，伊诶根生伫外口，铺伫外口是无要紧诶。种兰花诶人时常会甲兰花诶根绑伫树仔顶，安尼伊就会保持伊诶湿度，就会当活。兰花主要是咧看花，伊诶花诶结构嘛毋是真复杂。主要有3片花瓣、3片叶片，中搁一支心。毋过兰花型总共有28000外种，因为伊逐个花瓣、片、叶片拢有通变化。若伊即阵的科技，兰花要生做啥物款，是完全会当控制啊。今年台湾中央研究院拄公布因新的院士。内底杨忠贤教授，伊就是咧研究兰花。伊发现2种蛋白质复合体都会当调配佮控制兰花的形，也就是讲用这完全会当控制花要生做啥物形，要啥物色，开花的时间，佮会当开偌久。所以基本上未来若政府法律开放，大家是会当去定做一丛家己要爱的兰花，因为台湾咧炒作的物件是袂少，特别是经济拄开始变好，钱足济的时阵，迄当阵捌炒过饲鸟仔10姊妹。进前我嘛讲过饲狗仔的历史，讲到真侪人伫9年去买狗仔来饲，想要卖一个好价钱。1980年代的时阵，嘛有人咧炒兰花。迄时有一种较罕得看的单模，即种单模兰花，伊就是生伫台东大武山的惠兰。即种单模兰花上悬的时阵，捌互人炒甲1700万台票，所以大家是伤侪咧种，落尾伊的价钱就大家剩一丛几百块就买得到啊。
台湾人正南会、小南会的过去，就讲到这。大家若是对节目的内容有啥物意见，也是想法，拢欢迎写批来甲我讲。嘛，请会记得订电子报，甲追踪这个节目，推荐互你的亲戚朋友，也是伫平台留5粒星，留话互我。若是要赞助这个节目，伫节目的文字小解有伊是配的链仔。真感谢大家收听，我是现爱妈妈，大家再会。